小姑白青的衣纹上彩白家呀，问他生辰何去来，眼中我把白金盖，待别人家的父母有哪些美哉，自己的爹娘何曾守他拜，何曾守他归程呀呀。带哪吒老师的剧目故事，他可否知爹娘冬死无棺材，他可知早死去斗山惊下情丝来，含悲人泪放埋在张家，他可知早死去为张公伯苦哀哀，有时只见见马军都偷走坟台，他可知早死去张八公伯生无赖，金被包裹怀抱琵琶，一楼乞讨上进来，你要他莫忘早看之妻烦恼人苦，切莫要一剑撇脸负情怀，你就学张棺材拧起卖起鞋塞，难与他家烧坟台，你要他及早回军，生他养他的正六军，在父母的坟代烧香磕头谢罪来，倘若是丢出根本堂云花定我过，忘恩负义的罪名头难抬，我要拜我要拜我要拜。哎，拜请小伙莫忘怀，拜请小伙莫忘怀，拜请你小伙莫要。